么事儿呢？老特决定要打击波斯猫了。这个事儿挺大的吧？而且老特打算直接对波斯猫发动混合的攻击，涵盖了什么信息战呢、网络战呢、远程打击以及军事的打击，而且会出动航空母舰，甚至可能对波斯猫的哈梅某伊进行一个斩首行动。目标就是要全面的打击波斯猫，清除波斯猫的港口、机场、弹药武器中心、狙击基地等设施。那么老特呢，在昨天1月14号的时候，也已经召开了一个紧急的一个会议，是吧？每天都是灿烂阳光，也是和你的女儿是一样大的，是不是？这么大了还哭，原来牙有点不齐。老特昨天呢召开了一个紧急的会议的时候呢，讨论的就是说这2天差不多了，这2天就得打，而且估计是在这个周末动手。这是老特说的。说实话，前2天波斯猫国内爆发游行示威的时候，闹得特别厉害，渗透的很厉害的时候，当时老特和小蚂蚁没动手，对吧？现在波斯猫已经把游行示威的这一波势头给镇压下去了之后，老百姓也趋于稳定了之后，老特他又想打了。所以说我是认为他这个时间段呢显得是有点不太对。现在老美的国内好多人劝老特千万别打，为什么呢？如果你真的要打波斯猫的话，那么老美可能掉进这个圈套了。波斯猫它就像一个泥潭，老美一旦陷进去的话，基本上就废了，对吧？时光明哥哥中午好。那么老特现在表示了，你们劝我也没有用，不好使，没那个。现在打波斯猫是板上钉钉的事儿，这个是老特自己说的。只是说怎么打呢？老特我现在还没有确定。你比方说我用这个网络战呢，还是用信息战呢，还是用舆论颜色革命战呢，还是用心理战呢，还是其他的方式？老特说了，最晚这个周末我就得对波斯猫动手。我亮剑哥哥中午好。那么就在老特说完这个话的时候，波斯猫的最高领袖哈梅某伊昨天1月14号的时候，他就说了，老美，我是老哈妹，你要敢打的话，我波斯猫会让你老美终身难忘，而且直接让你老美彻底凉凉。现在波斯猫就说了，我们3军部队已经做好了万全的准备，不仅要全面的打击小蚂蚁，还要应对老美对我们的攻击。现在我不知道大家这2天看没看到最新的消息，老美、小法、小德、小英、阿三、澳大袋鼠，包括哈士奇等国家都开始紧急的着急撤侨了，对吧？然后呢，怎么样？老特这个嘴特别不靠谱，是不是？现在这个很多的欧洲的国家呀，包括很多刚才说的这些国家，大车小车的齐上阵，坐飞机的呀，坐火车的呀，坐轮船的呀，甚至是徒步的，你就是赶个毛驴儿，你都得从波斯猫纷纷的逃离，跑慢点可能就困在那儿了。这次可跟以前是不一样了，以前说的是什么呀？72个小时之内撤离，现在不一样了，现在是立刻马上麻溜的就跑，没有时间了。你们可以随便看看现在这个新闻，老美驻波斯猫的大使馆紧急发出了一个通知老美的侨民马上撤离，说已经没有任何的时间了。天宇姐姐说的这个撤了呀，如果再实在撤不了的话，那就紧急避难。现在不是开玩笑，不光是老美，现在是小法、小英、小德都发出了警告，通知本国的侨民马上撤离波斯猫。如果撤不了的话，那马上就地避难，你就找个老鼠洞，你就猫着去就完事了。随时保持手机，保持一个通话。而且如果网络一旦出现异常的话，那就马上连接马斯克的这个星链。你们可以去搜一下。然后今天是1月15号，等等0292哥哥啊，讲的不多。白大鹅对外发表了一个声明，白大鹅就说了，从自己白大鹅这边得到的一个最新的情况是什么呢？现在整个的北约在白大鹅的边境和大鹅的边境集结了，你们知道一共集结了多少架战斗机吗？朋友们，我给你们说出来你们可能都不相信，但是我支持大家去外边这个互联网去查，北约在大鹅和白大鹅的边境已经集结了2200架战斗机。那么白大鹅的卢卡申科，他昨天看到这个消息之后，他就说了，我勒个去，欧洲这是要干我白大鹅吗？难道说要彻底的消灭我白大鹅吗？就这么的。卢卡申科昨天紧急的给普大帝打了个电话，说普大帝呀，10万火急，欧洲北约在咱们这边的边境已经集结了2000多架战斗机啊，前所未有的，对吧？你看很多老哥里就看到了2200架安子哥考哈，然后呢被包围了，现在咱们都，而且老美昨天直接出动了 B-52的轰炸机，现在就在白大鹅周边进行军演呢。你看这个波兰、罗马尼什么亚、立陶什么宛，大量的战机全部昨天都起飞了。那么普大帝呀，他们这把是要干什么呢？普大帝说了，
老卢，淡定一下，凭我普大帝当了26年的科科博，我对他们这帮子瘪犊子的了解的话呢，他们是不敢干咱们俩的，他们怎么可能敢干咱们俩大鹅呢？那么卢卡申科就说了，那普大帝呀，那他们这一次集结了2200多架战斗机，他们要干谁呢？普大帝说了，老卢啊，毕竟我当科科博比你当的时间长，他们应该是预备好去要干波斯猫去的，他们不可能说在中和东去集结这么多的战机，只能说在这块进行集结，所以说呢，顺便再吓唬咱们俩大鹅。所以老卢你就放心吧啊，咱们俩手里边，你普大帝我手里边有这么多的大蘑菇，给了他们雄心豹子胆，他们也不敢呢，对吧？哼，然后就挂了电话了。老卢呢心里边就放心了。现在这个欧洲有一个国家叫做荷兰，荷兰今天也跟着凑热闹。你看这个荷兰今天对外公布的是什么呢？荷兰就说了，我告诉你波斯猫，你波斯猫必须得付出一个沉重的代价，因为你波斯猫境内的这一次的游行，导致了伊斯兰革命卫队非法镇压了超过2000多个人。虽然说咱不知道这个消息到底是真是假，但是荷兰确实是已经对外公布了，说他们必须要让波斯猫付出一个沉重的代价。那么看来现在这个局势呢，真的是什么呢？真的是非常的危险了。小蚂蚁这2天就说了，如果波斯猫在24个小时之内拥有蘑菇的话，那么小蚂蚁就会使用蘑菇全面的干掉波斯猫。但是小蚂蚁刚刚把这个话讲完了之后，全世界就表态了，全世界就说了，小蚂蚁，你首先如果你敢使用蘑菇的话，那么我们全世界就让你小蚂蚁全部灭国。妈呀，现在人类真的在 S3 的边缘，蘑菇的边缘来回晃了。而且昨天大量的小蚂蚁的摩萨德的情报人员被波斯猫直接抓捕，超过了70个人。昨天是1月14号，对不对？波斯猫是谁呀？伊什么朗帝以前咱们看这个《倚天屠龙记》的时候，这个小昭他不是特别漂亮吗？《倚天屠龙记》里边这个小昭呢，他就来源于波斯，波斯就是这个朗帝伊什么朗，所以说他这个外号呢是波斯猫，是根据他以前这个命名而来的。那么现在波斯猫呢要在市中心把这4名摩萨德的人员今天全部处决，而且这2天呢有这么一个人找到了波斯猫，谁呢？土耳其哈士奇就说了，说这个2026年也来了，那么2026年呢，我会向波斯猫提供大量的情报。埃尔多安就说了，我把对波斯猫境内的一些摩萨德呀、库尔德呀，包括西方的小鹰的，包括老美的情报人员的信息，我都提供给波斯猫去。那么就是在昨天，哈士奇和波斯猫联手直接打挂了500个大量的恐吓部的分子，一个没留。哈士奇埃尔多安就说了，坚决我不能看到波斯猫被干倒，因为波斯猫给干倒之后对我哈士奇不利，下一个就轮到我了。所以说我哈士奇，我为了什么呢？保命，我也得跟波斯猫结盟绑定。那么关键的时候，这个哈士奇就站出来了，是不是？这次要跟小蚂蚁跟老美对着干了。那这还是让我挺惊讶的，因为毕竟说哈士奇以前是一个墙头草，对不对？也不知道他现在具体想要干什么。哈士奇今天是1月15号，他明确的哈士奇就说了，我哈士奇不光我要跟波斯猫帮，我不光我要跟波斯猫结盟，我还要跟沙特、巴基斯什么坦，我们仨呢要打造一个军事的同盟。目前这个事儿正在推进当中，大家可以搜搜看。据说老巴铁和沙特特别欢迎土耳其，说这个哈士奇呀，你赶紧来吧，咱们仨呢成立一个军事的同盟。那朋友们，接下来可就非常的精彩了。首先第一个，巴基斯什么坦他有大蘑菇；第二个，老沙他有钱，杠的呀。第三，哈士奇他是在北合约的境内，有北合约的装备的这个武器，还有军事的一些工艺。所以说，如果说这3个老俩，对吧？他们要进行军和式的同盟的话呢，如果说谁要挨打的话，另外这2个肯定要进行帮忙呀。那这一把可就非常的好玩了。而且还有一个大消息，朋友们，咱们点点加号，点点关注，抽抽公屏。这次呢，给你们小闺女我抽到10万，好不好？还有一个大消息，老哥老姐啊，哈士奇对土耳其，因为它呢有点左右摇摆啊。现在老美这边的五角大楼真的是灯火通明啊，朋友们。为什么呢？灯火通明，五角大楼现在的披萨订单已经超过了1000%，这是暴涨的一个节奏。咱们也知道，老美一旦要是有什么军和式动向的时候，那么五角大楼的披萨订单它会暴涨。但是以前涨的吧，也不像现在涨的这么恐怖，以前涨就是100%也就撑死了，对吧？现在涨到了1000%，你敢想象吗？那真的是黑云压城城一摧啊！
风雨欲来风满楼的一个节奏啊。现在越来越多的迹象就表明，这个波斯猫离挨揍真的不远了。老特前2天说的是什么呢？之所以这段时间我老特没打波斯猫，就是因为波斯猫国内游行人群太多了。如果说我老美强行的打的话，你毕竟说我老美还想获得2026年诺贝尔和平奖呢，容易误伤波斯猫的平民老百姓，这可怎么办呢？但是这2天波斯猫也有点害怕。其实波斯猫它国内是有一部分的亲美派的，波斯猫又找到了瑞士作为一个担保，要跟老美进行一个谈判。但是我认为波斯猫你再跟他谈也白费，你再谈也不排除老特要揍他的一个事实。现在老特这2天已经出面回应了，说瑞士你就算是你来，你替波斯猫给我说要什么放弃所谓的什么核浓缩铀啊，包括放弃这个弹道导弹的一个开发呀，也不好使。现在我老特可以跟波斯猫谈，我们可以谈这个核浓缩铀，但是我的手还得打他。老特现在就说了，我直接拒绝跟波斯猫的会谈，不谈了，而且我要援助波斯猫国内抗议的人群。昨天波斯猫在1月14号的时候，波斯猫的国防部就发表了一个声明，说有足够的证据证明老美跟小蚂蚁就是这一次暴乱幕后的支持者。波斯猫昨天公开的，这可倒好。昨天老特看到这个消息之后就乐了，今天1月15号老特直接摊牌了。老特就说了，波斯猫啊，你们也不用找什么证不证据的，我老美现在直接就承认了，没错，就是我唐纳德川普，我就是那个支持者。我不光承认，而且我现在还要公开的支持抗议者，而且我还要公开声明，我接下来老特还要给这些抗议者人群提供更多形式上的支持，资金也好，武器也好，精神支持也好，所有的我都支持到底。那你说你这不尴尬了吗，老哥老姐？所以说现在这个波斯猫和老美之间呢，简直就是针尖对麦芒了，一点缓和的余地他都没有了。你像波斯猫前2天他还放话说，如果你老美敢对我动手的话，那我就先发制人，我就直接打击你的美军基地。那咱就说，如果要是真的像白大鹅昨天所公布的那样，人家卢卡申科说了，说现在欧洲已经在白大鹅和大鹅的边境已经部署了2200多架战斗机，那你怎么回应这个事儿呢？波斯猫，你怎么先发制人呢？欧洲2200多架战斗机不可能是打击大鹅去的，他们也不敢在中河东集结。所以说现在你波斯猫，你认为你还有先发制人的一个机会吗？我支持老哥老姐去外面去搜索一下啊。现在老美在卡塔尔的乌代德的空军基地上，昨天1月14号，至少几百架战斗机和轰炸机，还有一些大型的运输机啊，包括空中的加油机，昨天1天的时间，上百架波次的在乌代德的空军基地的上空，就这么来来回回的这么盘旋。所以说这个真的不是开玩笑，而且我也不是危言耸听啊。现在老哈梅如果他要是没有提前跑到大俄避难的话，那么他这一次有可能得嘎在这个波斯猫了。波斯猫这一次真的可能要够呛了。老特说了，说这个周六这个周日就这么地。昨天波斯猫就这么地再一次把所有的互联网又掐断了。前2天刚刚恢复的，昨天波斯猫一听老特呢要这个周六日打击这个波斯猫了，又掐断了。那么就是在很多的国家警告了波斯猫境内的这些侨民立马撤离之后，各国呼吁侨民赶紧撤离波斯猫的同时，大俄关键的时刻站出来了。普大帝对波斯猫呢伸出了援助之手，那真的是来了一把雪中送炭。普大帝连续派出了7架伊尔76的超级大运输机，大家看到这个大家看到这个消息的公屏打一个看到好不好？直接进入到了波斯猫的首都德黑兰。现在大俄的 S300 包括 S400山毛榉的导弹已经全部的运进了波斯猫的家里，而且就在此时此刻，老特昨天晚上也下达了一道命令，老特就说了，给我对波斯猫实施最新的制裁。从今天1月15号开始，老美将对所有跟波斯猫有商业往来的国家征收25%的关税，这个是重点，朋友们，这个是重点。这样看一来的话，我既然什么都不懂的话，你搜搜看有没有老美现在对所有跟波斯猫商业往来的国家征收25%的关税。你觉得我什么都不懂，出门飘出去，小助理给我干出去。这样一来的话，也就意味着波斯猫所有的贸易伙伴都会被老美列入制裁的名单当中去。这其中就包括了大俄、哈士奇还有小德。其实这其中呢，就是在持续的给这个波斯猫进行一个施压，是不是？普大帝在支持完波斯猫之后呢，大俄的总统普大帝自己手里边其实还有很多事儿呢。你想想，
普大帝最近呢，真的是烦事缠身呢。大家本来都关注这个波斯猫的局势，结果昨天晚上小司机哭了，小司机哭了，就说了这2天大鹅真的是把我打死了。怎么回事呢，老哥老姐？左上方有个加号，没点关注的给真点个小关注啊，然后咱们抽奖公屏，然后没点粉丝灯牌的给真点个粉丝灯牌，然后呢，咱们现在给真抽到多少？抽到10万赞，一个人戳这个10下就可以了啊。这个铁齿铜牙的话脾气挺爆的，主要是他说我什么都不懂。我是费了这么长时间为大家来整理这个新闻和内容的话，你看一下呀。咱们这个教员曾经说过一句话，没有调查他就没有充分的发言权，你没有调查的话，你就对我喷我的话，那我坚决不能忍的。 OK， 他也说不过我。大俄总统普大帝从昨天白天到今天凌晨，普大帝直接下了一个命令，对着整个的二毛发射了1100架自杀式的无人机，890枚滑翔导弹，还有50枚各种类型的导弹，把二毛给他炸残了。司机为什么哭啊？现在就是司机哭的时候。小司机今天上午接受采访的时候，边说边哭。他说我哭了，小司机。现在二毛的大城市已经变成了人间炼狱，还说普大帝现在已经疯了。意思就是说，为什么你们现在全世界，包括欧洲、老美也好，你们为什么不关注我二毛呢？现在大俄的总统普大帝这2天简直就是打疯了。小司机说了，我们基和府现在已经没有水了，没有电了，没有暖气了，我们怎么过年了？而且基和府大部分的地区气温都在-15到-20度。咱也知道大俄那边它是非常冷的，比咱们这边要冷，经常的下雪，对不对？没水没电没暖气，老百姓怎么活呢？也就是说，小司机现在天天谴责大俄，说这2天呢，大家都盯着老美那边，就没有人管小司机了。不过说实话，普大帝非常的聪明，现在老美没有精力管你二毛，正好欧洲也没有精力管你二毛，那么正好让我大俄来管调理你，来教训你。大俄最近打的是非常精彩的，为什么能这么痛快呢？还不是因为老美在全世界到处作妖，老特又要抢这个格陵兰姆岛，又要打这个波斯猫，这就导致欧和周根本不敢全力去援助二毛，他们还得防着老特这个瘪犊子背后捅刀子，对不对？现在中和东那边的局势非常的紧张，欧和周还得分心去盯着格陵兰姆岛，所以说哥哥姐姐们，这不就是大俄趁火打劫的一个相当好的一个机会吗？认同的公屏打一个认同啊！来，就在这个关键的一个节骨眼上，朋友们，二毛的防空系统全部被普大帝就这么的给打瘫痪了。这次普大帝的手笔真的太大了，现在整个二毛的防空系统呢全被普大帝给炸瘫痪了，而且与此同时，二毛的小司机呢要求欧和周提供全部的防空导弹。小司机在今天1月15号的时候，在今天的基辅直接喊话了，他说了，以老美为首的西方国家，你们给我小司机全部听好了，如果你们不把所有的防空导弹给我运过来的话，那么我小司机我就要投降了。最新消息，朋友们，小司机要投降了。现在的小司机1哭2闹3上轿，大家支持，大家去外面搜索一下，全都是最新的一个消息。感谢我曾姐啊，曾姐也认同啊。现在小司机直接开始威胁美西方的国家，而且小司机就说了，一旦我二毛投降的话，那普大帝下一步要打击的目标就是我二毛周边的国家。你像比方说芬什么兰呢，波什么兰呢，你们2个小懒子，还有波罗的海3国，你们3个小懒子，都将会是大俄的打击目标。小司机说了，普大帝他其实真正要打的呢，不是我二毛，他下一步目标将是整个的欧和周，说的没毛病。那么现在这个事情呢，已经轰动了整个欧和周了。小司机在这样的一个要挟之下，如今的欧洲的国家实际上已经是泥菩萨过河，自身难保了。就在小司机要求欧洲支援二毛之际，小司机额外的加码了。小司机要求了，说欧洲你现在继续给我追加款项，专门用于从老美购买的武和器装备。小司机说了，今天我全部是给你们以下达命令这样的一个语气，我不是跟你们协商，如果你们不管我的话，我就投降就完事儿了。小司机之所以如此的理直气壮，朋友们，他的一个原因是什么呀？二毛其实这4年以来一直在为整个的欧洲国家在抵抗这个大俄，二毛也是欧洲国家的第一道防线。那么小司机说了，乌军在前线我们奋血奋战的时候，我们替你们欧洲挡住了俄军向欧洲西进的一个步伐，对吧？本质上我们二毛就是在保护着欧洲，守住了欧洲和平的一个通道啊。那么如果这样的话，欧洲你为二毛提供军事援助的话，那是应该的。所以说小司机这个强硬的诉求恰好
就撞上了欧洲现在自顾不暇的一个现实。欧洲现在很难呐。随后呢，就这么的，今天上午，小法的一艘运粮船和小英的一艘运油船在黑某海被大俄给它炸。这2艘船老有意思了，一艘挂的是巴拿马的国旗，另外一艘呢挂的是圣马力诺的一个国旗，挂羊头他卖狗肉。结果没想到没瞒住大俄，大俄的火眼金睛，你想想那是开玩笑的吗？大俄的无人机直接给这2艘船给炸沉了。而且这2艘船的船东，一个是小法的公司，一个是小英的公司。这2个小法和小英，目前他们已经找到了大俄，说了，普大帝，你几个意思？你得必须给我们一个说法，为什么要炸我们的船？大俄的国防部今天明确就说了，你们俩这个狗懒子根本就不是拉油运粮的，而是偷偷给二毛运送武器的，所以说我大俄必须得炸你。现在普大帝的意思就是说，只要进了黑某海，都是我大俄的合理合法的打击目标。为什么呢？因为这帮子欧洲的国家呢，一直在背地里边给二毛运送这个武器，对吧？所以说这一把普大帝真的是不惯着，逮一个炸他一个。都啥时候了，你们欧洲还在悄悄的给二毛运送武器，大俄能惯着你吗？必须得炸。他们现在呢，明面上不敢跟这个大俄硬刚，背地里边偷偷运送武器，结果这些武器还没有用到二毛呢，就被大俄给炸了。该现在最让欧洲国家上火的是什么呢？黑海这边所有的船只都不能靠近二毛了，这就等于说是把二毛的武器通道呢直接给它砍断了。大俄还死死的守住了波什么兰跟二毛这边的一个边境。你看前一阵子把波什么兰跟二毛的边境的利沃夫给炸的什么样了？包括说把一个什么飞机场，这个飞机场呢可是装着他们这个 F-16，甚至是什么呀远程无人机的一个生产工厂，全都给炸完了。所以说大俄现在真的是挺狠。你就看昨天就在这样的一个焦灼的情况之下，欧洲某一个国家的一个 F-16的战斗机刚到俄乌的战场，真实的消息，结果被大俄2枚导弹直接给它干下去了。这架 F-16不是二毛的，大家看到这个消息的公屏可以打3个1，是谁的？是欧洲的某一个国家的，具体是哪个国家现在谁都没说。谁敢认这个事儿呢？又有一架 F-16干下来了，谁也不敢说这个事儿，多丢人呢。这个事儿已经确定了，这架 F-16刚刚出现在俄乌的战场不到10分钟的时候，就被大俄给它干掉了2枚导弹，第一枚直接把 F-16给打残了，第2枚上去之后直接给它干爆了。2枚精准的袭击。以前西方国家呢把这个战斗机开过来，大俄是睁一只眼闭一只眼，现在不行了，你出来我就打，一个我也不能放过你，就拿你个 F-16开刀。大家现在都怀疑是谁呀？是这个小英的。因为小法和小德最近呢没吱声，但是最近这个小英上蹿下跳，斯塔莫就说了，大俄我跟你没完。所以说大家都在猜这个谁呀 F-16是这个小英的，真正戴的是牙套啊，我这个 OK 哥哥啊。然后呢，这2天欧洲挺惨的，其实你们知道吗？其实他们已经被老美给包围了，欧洲挺惨。你想想，欧洲他是老美的小弟，这么多年来欧洲一直为老美马首是瞻，但是此一时彼一时，老美为了现在能拿下格陵兰岛的话，老特在昨天1月14号的时候说了这样的一句话，这句话彻彻底底的寒了欧洲国家的心。老特就说了，我老特不惜出卖北约和欧洲的利益，我也要拿下格陵兰岛。所以说从现在看来呢，如今的欧洲的国家已经得不到老美的庇护了。欧洲这头有大俄的夹击，后面还有老美在薅羊毛，所以说欧洲现在的经济，你包括民生啊，也不是很好。今天是1月15号，欧洲已经不是俄乌战争初期尚能从这个援助二毛的这个初期的这个状态了，现在的欧洲已经是深陷自身难保的一个困境。你包括说欧洲列强在军事的一个上面来说，他们的军工产能非常的弱，经过这几年对二毛持续不断的一个运输武器的话，现在已经掏空了家底了。现在很多的国家他们的防空导弹已经什么呀，所剩无几了。包括现在欧洲国家的仓库里边剩的最多的是什么呢？朋友们，欧洲国家的仓库里边剩的最多的就是普大帝严令禁止的高超音速导弹。这些高超音速导弹欧洲是没有办法明目张胆的给二毛送的，因为这些欧洲的国家他们知道，一旦真的给二毛运送了高超音速导弹的话，让二毛拿着这个高超音速导弹打击大俄本土的话，那这个事儿它就大了。到时候大俄不用找借口，直接拿这个借口就出手打欧洲了。所以说他们是不敢的。欧洲现在是什么呀？
真的是连自己本土防御所有的一些基础的一些设施全都运给二毛了，所以说自己的这个库存都已经清空了。就这么的，北约内部昨天召开了一个大会，北约秘书长吕特在此时昨天爆出来一个巨料，吕特就说了，说这个欧洲啊，北约这些瘪犊子们都听我吕特讲一句话，其实呢，咱们欧洲的国家呢，现在咱们连25000人的作战部队都凑不出来了意思也就是说，现在他们想震慑大俄的话，但是连25000个人都凑不齐了。所以说欧洲的国家呢，现在不仅存在武和气空虚，还有经济方面的一个渗透，甚至是压力巨大，现在连人也出不来了。包括他们在国内的能源价格很高，他们现在只能买老特加价的这个天然气儿。你像之前大俄廉价的天然气和油，欧洲现在买不了了。欧洲和普大帝之前是吧，他们之间的关系，普大帝现在也不卖给欧洲了，所以说欧洲的能源价格极度的上涨，再加上高额支援二毛的一个开支的话，已经让欧洲的国家实际上已经是民不聊生了。那么与此同时，老特还在一旁开始大面积的给欧洲加码。现在老特一边逼着欧洲从腰包里边掏钱买老美的能源，买老美的武器，一边要给欧洲增加关税，还要收割欧洲，而欧洲呢一边要在老美那边受气，一边还得抵御大俄，所以说现在欧洲也是腹背受敌啊。这样一来的话，有部分国家就开始奋起反抗了。有一句话说的非常好，哪里有压迫哪里就有反抗。现在的小英、小法、小德这3个三剑客瘪犊子已经开始制定对抗老美的计划了。但是他们现在更为棘手的事儿是什么呢，朋友们？那么就是欧洲防务自主本来就是形同虚设，他们现在70%的防空导弹系统基本上都依赖着老美。现在欧洲的军工产能呢，根本就跟不上欧洲的消耗。欧盟全年的弹料产样能够二毛在前线只能打1个月的了。他们现在援助二毛就是拆东墙补西墙。他们如果真的按照泽连小斯基的要求，清库自己所有的一些防空导弹全都给到二毛的手里的话，那么欧洲将会彻底的暴露在大俄和老美的安全风险之下。欧洲现在不但要防住大俄，还得防住老美，老美要对格陵兰岛动手。所以说，如果欧洲没有防空导弹的话，那么欧洲本土的防御能力将会沦为空谈呐。这也是多数的欧洲国家绝对无法接受的一个底线。所以说，欧洲国家在面对泽连小斯基硬索要的一个时候，他们现在已经陷入了左右两难的这样的一个境地。一方面，碍于欧盟盟友的身份，还有安全的道义，现在也无法跟小斯基彻底的切断。另外一头呢，他们本土的安全还有经济的压力也实实在在摆在眼前，实在是无力满足小斯基这种整个要求。你看这个大俄发起了大规模导弹的一个轰炸，也是让二毛的军队现在面临生死存亡的一个关键的抉择点了。而且普大帝这次还动用了3项合一的炸弹。哪3项合一？大俄的伊斯坎德尔的 M， 还有大俄的温压弹，包括什么呀？包括这个帧数也使用了，都开始大量的使用。当前前线的乌军面临大俄高强度打击的时候，乌军每日的伤亡最起码2000起。而且二毛现在的防空导弹系统消耗非常巨大，没有了。二毛现在的防空导弹已经无法支撑前线的一个什么防线了。你就看北约的秘书长吕特在昨天北约的大会上面，他就说了这么一句话，他说了，现在所有的欧洲国家，你们现在应该把武器的装备全都准备好，另外你们所有的国家都应该开始征兵，随时应对大俄的打击。一旦小斯基扛不住投降的话，跟普大帝投降，那么欧和洲很有可能直接跟大俄作战。所以说在这样的一个情况之下，就算欧洲再难，他们也有可能真的破釜沉舟，会答应小斯基的要求，清空自己欧洲的库存，誓死也要援助二毛。那么就在欧洲这么艰难左右摇摆的时刻，昨天晚上出了一个大事儿，朋友们，有这么一个小国叫做摩尔多瓦，知道的老哥老姐公屏打3个1啊。这个小国在哪儿呢？跟二毛挨着呢。这个小国有多小？非常非常的小，就跟咱们这边一个小村差不多。摩尔多瓦全国一共就是10来万人，总统叫做桑杜。那么这个桑杜呢，在今天发布了一个新闻，他说了，大俄现在真的是越来越狠了，全球的局势又这么的紧张，所以说摩尔多瓦呢，在今天1月15号的上午，直接请求并入罗马尼亚。摩尔多瓦要并入罗马尼亚，哥哥姐姐们。结果罗马尼亚直接回了一句话哈，点点关注，戳戳公屏，点点加真正的粉丝团啊！来，罗马尼亚就说了，摩尔多瓦，你给我滚一鞭子带着去吧，我罗马尼亚才不要你呢。随后摩尔多瓦的总统杜桑菊花一紧，他说了，只要罗马尼亚同意要我摩尔多瓦直接变成罗马尼亚的一个省。
他都行啊。结果人家罗马尼亚就说了，你谁呀，我就要你。要知道朋友们，这个摩尔多瓦他就夹在二毛和欧洲的中间，他上赶着要并入罗马尼亚，人家根本就没要他。这一次跟老美可不一样了，老美是去抢，人家不愿意给，结果摩尔多瓦是上赶着把自己奉献给罗马尼亚，罗马尼亚不要。罗马尼亚就说了，你卖归卖，你卖给老美行，我可不要你。人家罗马尼亚现在心里边门清，就你这个小国过来的话，到时候还不是给大俄当炮灰吗？谁跟你玩呢？现在老美是什么一个态势呢？老美现在是主动抢，这帮子小国就吓得瑟瑟发抖。现在是能找大哥抱大腿，赶紧找一个大哥抱大腿。但是这个大腿哪是那么好抱的呢？摩尔多瓦他心里边非常明白，俄和乌的战争一旦结束的话，大俄肯定得收拾他。这场战争要是打完的话，大俄必干他。所以说现在的摩尔多瓦真的是着急了，摩尔多瓦还不如波罗的海三傻呢，人家三个傻子还能抱团取暖。摩尔多瓦就说了，我勒个去，我摩尔多瓦就是我老哥一个，孤单单的就完事了就。朋友们，那么就是在这个时间段，丹麦的首相梅什么森今天干了一个大事儿，把全世界都给吓了一跳。左上方有个加号，给真真点点关注啊，咱们抽抽公屏，加入真真的粉丝团。梅森就是丹麦这个首相。最近老美不是想抢他的格陵兰岛吗？老美天天惦记着抢，老特呢最近一直想办法要抢这个岛。结果昨天，这个梅森的首相想出来2个绝招。第一个绝招，梅森就说了，既然老特你个狗东西执意要抢我们格陵兰岛的话，那么我们丹麦就决定把格陵兰某岛直接改名。那记者就问了，说这个梅森呐，你要改成什么名呢？丹麦就说了，爱泼斯坦岛。老特听完之后菊花一紧，随后梅森就说了，老特，当年你和爱泼斯坦不是有过牵扯吗？现在老美公布了爱泼斯坦的相关文件，你都把人家克林顿都给曝光出来了，而你自己老特把自己都给打成了马赛克。所以说我们丹麦只要把我们的岛改名叫爱泼斯坦岛，我就请问你老特，你还敢抢吗？你好意思登我们岛吗？我们的丹麦实力虽然说较量不过你老美，但是我们这一次要在道德的制高点上折磨你。我了个去呀！丹麦这一次这个主意真的是损的，老哥老姐。但是我觉得老特不会因为他改一个名字就不抢了，因为老特的脸皮是非常厚的。然后昨天晚上1月15号后续他就来了，然后怎么回事？老特说了，说这么的吧，好你个丹麦，你随便改名字我根本不怕。那么梅森今天这么一看，第一招既然不好使的话，梅森就说了，我还有一个绝招。什么绝招呢？我丹麦撤回对科索沃独立的承认。什么意思呢？1999年老美在蓝联盟轰炸这个什么呀，把南斯拉夫给打残了，打分裂了。当年丹麦可是支持老美打的，丹麦支持老美发动的这个战争。现在丹麦的首相梅森就直接给塞尔维某亚公开的道歉了，说塞尔维某亚的总统啊，我这个梅森公开给你道歉，对不起。宣布了丹麦这一把反对老美当年的战争，反对科索沃的独立，支持塞尔维某亚进行统一。妈呀，丹麦这是跑到给这个塞尔维某亚去投名状去了。那有的哥哥姐姐就说了，说丹麦这是想干什么呢？我告诉大家，丹麦想干什么？他现在就是想得到全世界对他的一个支持。因为格陵兰某岛的事儿呢，老美不是要抢吗？现在很多的国家都不支持丹麦，现在都在观望。所以说这个时候的丹某麦急需要塞尔维某亚的支持。但是这一次塞尔维某亚就说了，你给我去鞭子带着去吧。当年打科索沃就是有丹麦的参与，当年北约的国家轰炸蓝联盟的时候，肢解南斯拉夫的时候，丹什么麦他就是强盗之一。现在你这个强盗跑出来，你道歉有什么用呢？一点用没有。你曾经打了我，你现在给我道歉有用吗？随后荷兰的首相今天早上给丹麦打了一个电话，说喂，你别着急呀，小丹麦，我是荷兰，老美不是抢你格陵兰某岛吗？没事啊，我荷兰想出来一个办法。那么丹麦就赶紧说了，说你想到什么办法能救我们格陵兰岛吗？荷兰的首相就说了，格陵兰岛这个事儿，老美现在公开抢，有2个办法能救。第一个，如果你想救格陵兰岛的话，你就直接把格陵兰岛或者整个丹麦并入到大俄的领土。梅森听完之后菊花一紧，当场就急了。梅森就说了，好你个荷兰，你这个脑子跟猪是一样的，你以后别叫荷兰了，你叫荷兰猪吧。
人家荷兰的意思是让丹麦带着整个的格陵兰岛附赠的丹麦一起并入大俄。那么世界上唯一能够拿捏住老特的，也只有大俄的普大帝了，是不是？就这个主意，这个虎玩意荷兰他都能想出来。丹麦昨天差点没气得抽过去，嘎一下差点就过去了。意思就是说，如果你把格陵兰岛的献给大俄，那么这个事儿不就了了吗？而且还能治好老美人的妄想症。这个方法呢，真的也不失为一个好方法。就这么的，今天欧盟的主席冯德寡妇把荷兰给骂了。冯德寡妇就说了：“荷兰，你是什么狗屁主意呢？这个主意连我们欧洲都不敢想，居然让荷兰这个虎玩意给想出来了。”咱得说，这帮呢小子呢，他们的脑子基本上是没有发育正常的，就跟这个西方，其实他们这个脑子呢，就跟这个原始人似的，他们这个脑子发育不正常，跟咱们这个是没法同日而语的啊。随后，今天是1月15号，老特出来了，老特就直接今天上午就表态了。老特说了 ：“Hello everyone around the world, I'm Donald Trump。全世界大家好，我是特朗普。现在我们老美的众议院已经提出来了，直接要吞并格陵兰岛，我们要把这个格陵兰岛呢变为我们老美的一个州。”老特今天就说了，现在我们老美的议员已经在众议院提案，接下来只要在众议院通过的话，那么参议院也通过的话，我老特作为老美的总统，我就有权利直接把格陵兰岛吞并过来，这个是合情合法合理的事儿了。老特呢现在已经通知了全世界，老特就说了，欧洲你们这些懒子们就不要再吵吵和逼逼赖赖了，只要我老美的法律一通过的话，那么怎么着呢？这个岛就是我老美的了，不好使它也得好使，只要老美的法律一合法的话，接下来美军直接接管格陵兰岛，它就完事儿了。今天的丹麦的梅森再次菊花一紧，梅森就说了，完了，这次真的是完了。随后欧盟的主席冯德莱恩，包括欧洲的外交部长卡拉斯，包括小英、小法、小德、小意这帮子强盗的国家又紧急开了一个会，他们在会议当中呢对着老美是一顿谴责，而且还放了话，说如果说老美真敢硬抢的话，欧洲的国家就直接派兵。真以前的当过英语老师，朋友们，孙建文哥哥感谢送的这个大墨镜啊，感谢我杨峰哥哥送的这个大啤酒。真以前当过1年的英语老师，但是好多的英语我都忘了，我尽量以后呢给大家双语直播，好吧？比如说普大帝骂人的时候呢，来一段俄罗斯语，然后老特说话的时候来一段英语啊，我回来学一学。有可能有的哥哥姐姐就说了，说真呐，不对呀，老美的法律怎么能管到人家丹麦的岛呢？老特的意思就是说，只要是老美这边法律合法了，那接下来我就直接硬吃，我不管你丹麦同意不同意。但是欧洲这边呢，就什么也不干了。小法、小德直接放话要派兵，小德的军舰呢，现在已经开到了格陵兰岛的附近，小法的军队呢说马上就到，小英的军队呢也在火速的路上。也就是说，现在欧洲这帮子老强盗们跟老美这个大强盗呢彻底的撕破了脸，双方就是为了格陵兰岛这么一块大肥肉，互相他们都不相让。所以说哥哥姐姐们，现在这个情况真的是狗咬狗，它一嘴毛，是吧？然后就在这个关键的时刻，大俄的前总统梅德韦杰夫在今天中午就公开讲话了，他说了，你们谁也别吵吵了，老美你也别吵吵了，欧洲你也别吵吵了，天天逼逼赖赖的干什么呢？这是大俄的前总统梅德韦杰夫大姐夫直接放话，首先格陵兰岛第一个不是你老美的，第二个也不是你丹麦的，它是属于大俄的。妈呀，梅德韦杰夫说了，你们吵啥吵呀？格陵兰岛就在我大俄的门口，这不就是我大俄的吗？而且大俄有些政客更有意思，说要把格陵兰岛直接改成顿巴斯的一个模式。老美不就是会玩这个手吗？大俄也会把格陵兰岛直接变成大俄的顿巴斯，它就完事儿了，改成一个州它就完事儿了。这个事儿呢现在已经越来越有意思了，螳螂捕蝉，黄雀在后。你说这事儿怎么整呢？澳洲现在在力保格陵兰岛，老美现在要力抢格陵兰岛，大俄的意思就说了，都不要抢，这个是我大俄的。这个岛220万平方公里，老大了，跟整个的阿三差不多大。现在呢都已经成了香饽饽了，这个真的是叫一个热闹。然后老美这边呢恨不得赶紧把这个岛揣在自己兜里边去，欧洲现在是拼死也要保护这个岛，结果大俄啪嚓一下子直接一脚就插进去了。所以说这个操作给老特菊花一紧，老特直接急眼了，老特就说了，晶晶你几个意思？作为一个过来人，我老特给你的晶晶的建议是你不要过来。现在这个世界呢真的太疯狂了，朋友们，老美呢现在已经开启了一个全球抢的一个模式，看来今年2026年它注定就被老美搅和的是鸡犬不宁。没点关注的咱们给真真点个小关注啊。